时间过，好，我们就开始祈请念诵祈请文了。那么当公布讲没样了，下次了，看给老周对面对的人的那么大热社会，今夜对跟继续谁去的你个托干来帮进，看到社会尊上么子民族都爱去社会。著作观了普及大自然了，出去养点松，主打切着女母年龙来给家着追在近。马里没些东爱牛，今年追在日之南。对呢，大致社区他是原定乱做，开始推过。就这就打，就你现在道路没是将被养了对。Omara bazana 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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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ara bazana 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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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ara bazana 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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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遍了吗？今天去看着为谁去大陆的么明白热身呢？各当电锯雄鹿多把一，老者宝贝难忘这都是。请问首先那个影片有吗？播一小上面水，让他们听一下。马上提光线了，没得研究呢。他看他饼干，看他头了大。你可要的除了单这是个对。我上第三选个是你干的，你饼干三周可以你干去，俺们那看对你给学学吧。3周呗。我现在快保生了，还去到得下。看是，到我搞了这边给这看的是给弄还是？哦，光是这个送的是挺多。空个送下来呀。谈的叫了全部的用作，变做人工七百地套了，变做3点南龙用下来呀，原来没了国粹就嘛多，旁边龙就当叫马来送下，说是确实结果的开始没去送下。前面，谁叫特定的？啊，这对着呢。可是你也不晓送啊？除了当红你也不修，可是你也没也不修的。
谁的款当什么？ Chilla, come on. I guess something good will happen to me today. Chilla, nga zu wencha khajin piwara. 看是那去的公开晓得吧？Miss you 皮呢，谁那马来屯大是？这位说是皮的卡林比呢，古龙的也不是去呢，对了，朋友全部有是过是。对老师那那是朋友呢，你们他带过去。但呢，在下 America 那里啊，就别了全部有的，看这呢。原着的个皮搞了呀，开车晓得，屯子的个把旁的不是这，俺把咱们呀，全都在上一个菜过个是。喂，他看你的呀，我读给你的，小着听听的。Bye, John. 前面，下次他干的是，对吧？下次都是要是，这里哪你天么也不接，俺国要干两下，过节，俺开始的去用送节，俺人家两下，吐节，过送吐都是全国的。我说啊，俺哪你妈杀了下就把杀了也不是吐，就是嘛绿个把枪嘛枪那些，就是枪嘛枪一个掐的da，绿个掐菜你的，拍的掐把掐死了。就是차체가 고송 투디 레멀미 하고 싶게 아니 저리 주 생제 탐제 펜버쇼 스말람 잡에나 참아 치르고 이나 셰로 칸에 치고 왔다 Ah, chilla, yango. 내가 이게 차체 왔잖아 야다 나마다 년 보인다 Aus. Amjila meeting ko penye sorches. Amjidi bi ngaraza mola papa na shi ya bushi radwa. Tange kiran shakchu de chema je thola gyala khaba tangche mos geginda. Ta amji kore shaju je worsude. Cheshan yegmarbe. Mo ge gyab ko dewe tanda. Kare rasana moma gyala shakchu chigis e. Taranyo mase. Tentena amade ge. Hangarani jimi handa bato 차서 보여야 돼. 몰라 되는 또 줘봐. 항아라니 당과다 도드니 파마스 당고 대바 마치베시 강에 간데 총소 치에서 몰라 야고 밥도니 정말로 내대라 치에서 다 딜랭게 갸가 아굴라 카바탄체 키라샤쇼 체마제 토라 모시게로 치긴다 또 아니 카바샤 라우 용도인베 부 아마 아리니 당기啊。哦，对，那今天接着是下面刚刚我们看到的，另外有两个夫妻嘛，有两个夫妻对话的，从今天开始，另外两个夫妻对话的内容了。那我们首先先看生词，出dim，나수，시작，계산。一般这边影片里面，它人的名词叫出dim嘛，出dim我们通常也会是有戒律，是出dim，出dim送过来，出dim送过来，要守戒还是没有守戒？出dim，啊，守是送，那这边出dim本身是名词嘛，出dim是本身是名词，戒律。出dim，나수，那本身是病的，对不对？수就是疼痛，病痛，其实这实际上可以讲是病痛。나수，是吧？나수，시작，就是我们学过，它是一个形容词嘛。계산，
街上用在我们东庄有是节街巴桑不，就是个这个是用的衔接吗？衔接，衔接是什么意思？嗯，哈公木松，哈公木松，好的时代呀，就是，街上哈公木松，街上屯大哈公木松，屯大哈公木松，是吧？意思，屯大哈公木松，街上是衔接好的时代，就人的名字有街上嘛，M7 멘제 샥주 모뎁 M7 现在很多人都会，我们藏人里面都会用到，医生就会讲 M7， 那是 memba 是不是？另外一个是 memba， 那是蒙古人讲的 M7 这个名词，这个从应该这也是外来语吧？我们藏文是 memba 嘛？memba。那我们藏人也是都会用这个 MG，memba 医生就会讲 MG。没有没，这是 memba， 那是 MG 是外来语，应该是蒙古人对医生讲 MG。但是这个医生的名称呢，就是也流行在的藏区里面，所以医生也会讲 MG。MG 啦就是讲医生。你们拿到的是这个吗？这是改过的那个 M7。你们是不是拿到的是个 M 这种？那个对的 M7 通常都会用那个 M7。发音里面 MG 也会有发出这个声音了，那就是看字典上面有写 M7去派那个菜酒器 MG。面本身是药，对不对？这就是动词嘛，给，所以面这就是开药或者给药。面这，샥就是一般是有开的意思嘛，开刀，下，扩不下吧，心下吧，那开酒那个不是，打开是不是这个不是下，开酒。面质吧，对，那个药剂是面质吧，我们曾经学过那个文法的时候，加一个吧，是不是？面质吧，给药的人面质吧，给药的人加一个吧的时候就是给药的人，药剂师。就是病人啊，吃药的人，面撒根，吃药的人面撒根，句我们就是改变的意思嘛，句有改，那个下就是开刀，所以我们是开刀就是要治疗病情嘛，治疗病，所以这个句通常我们是佛法的法确嘛，确对不对？跟这个意思一样嘛，确那个句是其实上它是被动嘛，要改又不要改什么？我们学佛要修心嘛，
所以去就是什么修心嘛，心智吧，心要改变，所以那个是智是跟这个去的理解一样，那边直接讲就是杀智，就是你要开刀要做什么，要改善病人的那个状况嘛，所以杀智是叫杀智，单字来解说的话啊，杀就是开的意思啊，那智就是改变、改善，就是拧下去，拧下去。那你用什么样的手术？就前面把那个名词讲解，拧下去、戳下去、密下去、扭下去、割下去，对，煮下去、拉刮下去。磨碟，磨碟，磨碟就是磨。单一的磨是什么？女生也有这磨嘛，对不对？那另一个磨的名称就是卜卦，占卜就是磨。占卜我们通常是占卜，是不是？占卜是磨。磨碟就是做卜卦嘛，因为没有动词，磨本身是没有藏文里面的磨是名词，那磨碟就是动词，碟是动词嘛，那做卜卦的这个动作的卜卦，那中文的话就直接讲卜卦就可以嘛，卜卦。那藏文的话磨碟，或者磨脚，通常都会说磨脚了呢，请卜个卦，磨几脚了呢，是吧？磨脚了呢，台湾人也喜欢卜卦嘛，当然也喜欢卜卦，没错。这个碟平常也是祈福的时候也会用嘛，梭瓦碟，是吧？滚久了梭瓦碟，对，梭瓦碟，摩朗碟也是用这个碟，对对。好，那刚刚的对话，那两个夫妻的对话里面，他那个那个女生的名叫崔静嘛，崔静，她对老公讲就，就是一般是就是看这个就，她对老公讲就嘛，但是有些地方的是对你不认识的，但是大哥也会讲就就啦是那个就就啦，大哥不是自己的真正的大哥也可以用就就啦，所以她用自己的老公说就直接很亲切的一种，没有用礼貌，因为夫妻嘛熟悉了也个读嘅，熟悉了也个读嘅，所以熟是疼痛嘛，痛，喜到我们刚刚讲到是很非常，那又有个动词，藏文一定要有后面加一个动词，没有动词那中文就可以很痛吗？就可以了。那藏文是熟是痛，喜到是非常，那没有一个后面没有加一个动词的话，这个句子没有完整，所以熟悉到也不读嘅，熟悉到也不读嘅对。那回复的时候，他那个先生是名叫盖桑嘛，先生的名叫盖儿子，或者说儿子读就是一样，他后面有说读给是不是？那你就回复的时候也说儿子读儿子读。那我们这边他直接用儿子也可以不用加读儿子还好儿子
你问的时候也可以，还好吗？我是读给啊，我是读给哦，还好吗？我是读给就把这两个加上去，我是读给啊，그냥我是读给哦，问的时候我是民都回复的时候不会说我子民都不会的啊啊回复的时候你问的时候或人家用我子读给，那你就会说民都，或者有还好的话，你一定会说我子读但是你说不好的时候不会说欧子民度，这个欧字不会加上去啊，民度就直接民度MG lagi 멘데죠 고 편연자지 채송 好，现在我们先要开始要段落啊。ot mg lagi 멘데죠 고 편연자지切松有几个段落？4个段落嘛前面那个是算的话是5个，我只是后面这句就4个段落念比较顺嘛，念段落的这个方式。mg lagi mente joko 편연자지切松它 mg 拉我们刚刚解说过 mg 医生嘛，对，那加一个敬语 mg 拉，那 mg 拉 gi 这是做个他是做这个事情的是医生嘛，所以我们学过这个文法的时候有做个，对不对？这是做个 mg 拉，他给了什么？他给药嘛，所以 mente 是给药 mente joko 这个 jok 这是口语口语上面用的，这joko一般是扩是他嘛，我们通常是这样的扩，扩，对不对？那这边的扩不指的是他，口语里面面对就扩指的是就是这个面，就是这个药，这个扩指的是这个药，口语里面面对就扩那个药这里的就没有意思，面对就是口语里面用的。一般我们按照文法直接的一个书面面这不提，就这样，就是很书面嘛，面这不提面这不提，就口语里面就没有拉萨的一般的，现在也不能说拉萨了，现在我们的看电影也不是在一般大部分都是出生在印度的所以这就这2个joko是口语上的一个用法就是相当于面对就贴其实他让我贴看到指的是这个贴面对吧贴那个就指的那把面对吧贴是吧？我们就其实直接上任何的地区，西藏任何地区的人看得懂的话，面这把贴，那大家都能够听得懂面这把贴。如果是面这就扩，除了这个很多地区可能也看不懂这个脚跟扩是这样是吗？面这就扩指的意思是面这把贴，面这把贴药剂师是面质保，你要加一个和面质保
就是你个不加面这把是呢，其实个面这把也很对不对？面这把。那念的时候，面这把，这不就变成动词，面就是要嘛。那你要一起念，面这把啊，那就是药剂师。这个有点像，如果学过日语的人，就会有一个后面加一个 z 那个假设，它有个停顿再念就不一样了。日语里面有这个字，有停顿再念所以这个面质吧，面质吧，你直接念面质吧就是药剂师。面质吧题，那面是一个的，面质吧题，那就是要给。面质吧你要直接没有停顿的，直接面质吧就是药剂师。那我们面这不题，面这不题就停一下，面这不题就听得很清楚，就是要，这是给的。对。偏音找这个偏音，你字典里面也找不到这个偏音，没有偏音。这偏音就是好，对你有帮助嘛，所以就是通常是偏见也会偏见找不结束，每年的。通常我们就是我们早期都习惯嘛，做事情的时候是起看嘛，对不对？起看两个起看，我们会说两个起看，对不对？两个起看。那口语上面把那个看念成年，两个起年，对不对？两个起年，把那个看都念成年。口语的发音，把那个看呢不会念看，都会讲做事情的人起年、些年、六年、3年、大年都会念。那你写字的时候不能写念，你要写看嘛，看。但是我们这边要不写的话，因为你看影片的时候，它是发出了这样的一个声音，那我就直接用这个偏音。偏音扎起切松，偏音扎起就是不是确定的一个帮助，就是好像有帮助的意思。看来我就这里翻了，医生给的药看来有所有所好转，有所帮助啊。这个吗？不是洗大的，这个是像扎布，这个扎就是扎布的扎，有点像嘛，就是看起来还是有点，看起来有帮助，所以。哪年找不起是，好像自己不是真正都病了，但是你觉得身体不舒服，好像有我身体不，哪年找不起是啊？哪天找不起是这个扎啊？你有没有看到？你不确定有看到，但是还是有前面有过走过。那有人问你有没有看到他通天找不起是，通天找不起是，就是好像有看到，通就是动词嘛，看通天找不起是，通天找他说了吗？他有没有说？先眼找不起是，先眼找不起是，这个也是先眼嘛，先眼최진是吧？他的최진他的名字 MGD미
MG 的米，那这个米呢也不是人啊，他是这个医生呀，有点不是吗？这个医生呀啊，这个中文里面也会这么说嘛啊。MG 的米，俺让去摸了，婆婆难行，也不是他多。MG 的米，俺让去摸了婆婆难行，也不是他多。好，我们又开始停对哪里啊 ？MG 的米，MG 的米，俺让去摸了婆婆难行，婆婆难行，也不是他多。也不是他多。哦，那这个医生，这个没有什么含义，你是口语里面就一个语句。俺们的米，俺让去摸了，俺让去我们的，对不对？俺让去摸了，摸就是卜卦。俺让去摸了婆婆能行，摸了婆婆就是卜卦的结果，摸还是婆送啊。今天你去卜卦，你会问摸卡的婆送，就是卜卦的结论是什么，结果是什么啊？这个时候会用婆，一般我们婆也是有下嘛，下车摸着那嘛婆，是吧？摸着那嘛婆修下，但婆是就是这里呢，我们是把它说成是结果啊，这个。你们会什么？你们会卜卦的会怎么说？卜卦的也会这么说吗？卜出来的象吗？啊，卦象啊，可以吗？啊，所以摸了婆婆冷息就是就如象啊。那我就这里直接一样，结果一样什么呢？人很善良。这摸了婆婆难西，摸也不写了读个不过一样。这摸了婆婆难西，也不写了读也不学的，这就是意思是，因为他们卜卦要看这个医生好不好嘛，但是卜出来的时候呢，决定说这个医生很好，要看，因为我不是你生病的时候，有好几个医生，然后去哪个医院去看，先卜卦，对不对？你不决定，所以卜卦结出来，那个什么张医生的话，卜卦结论是说张医生，那你去看张医生，那算是已经你的病也对他治病的时候对你的病有好处，所以你觉得那个人也很好，卜卦里说很好。算是，所以，我家里人嘛，人很善良的。也不许他多，就是他，也不许他多是指的是那个医生，啊，卜卦里说很好，也同样也人很好嘛，啊。他年，그냥 싹具体，切嘛切透了，他年그냥 싹具体，切嘛切透了，他年그냥 싹具体，切嘛切透了，切嘛切透了。他年是现在我呢，现在我要做什么？그냥 싹具，切，就是一般这边是切嘛切，就是做和不做是切嘛切。做和不做是切嘛切，那透了就是关于你要做和不要动手术这件事，所以그냥 싹具是动手术嘛，切嘛切是要跟不要，关于这方面的，贴透了是关于。不是医生在做的吗？不是说动手术的人不是医生吗？
对，不是动手术是医生，对不对？但是谁要动手术？病人嘛。所以病人要不要做手术还不确定，我要卜卦啊。我做手术好还是不手术，还是不要做？医生说要做手术，我也不一定会做啊。那我要先卜卦啊。我做手术的话，对我的病好还不好？所以他那个太太不就是担心，医生说要做手术，太太还要坚持要卜卦，他要卜卦，他的先生要这个手术要做还是不做？我的意思是说，这个手术是这个病人要不要做，叫做切嘛切是吗？这里指的是对。那如果是医生，手术是医生在动手的嘛？那如果医生在开刀做手术，医生做手术怎么说？也是切嘛切，也是一样，但是你的对象不一样嘛。对，这个一样，动手术要不要手术是，医生要有。前面放的是医生，就是医生要不要做手术？对。但是病人是病人要不要接受那个手术？当然这个对我们中文也是一样嘛。医生要不要做手术？陈医生，你要不要做手术？那病人会的时候，你要不要手术？是不是也会用手跟要不要手术的部分？就是对象嘛，看对象。仁波切可以解释一下切嘛切那个两个切拼成不一样是为什么？做不做？这是讲的过程当中就切嘛切，就是发出来的那个声音。其实呢，就是切是现在式，切是过去式，两个都是意思，切跟切是一样，一个是过去式，一个是现在式。切嘛切，切嘛切，切嘛切，你要学的话，两个都可以用呀。切嘛切是可以顺了，切嘛切多了可以，但是嘛切否定的时候呢，大部分会用到过去式不做嘛嘛切。切嘛切多了，切嘛切多了。一个是切，一个是切，帕亚的恰能够切它切嘛，一个是帕亚的恰萨切，发音。你们一起念嘛？帕亚的恰正不切它切，帕亚的恰萨切，切。帕亚的恰当我切，帕亚的恰当我切，对不对？帕亚的恰，帕亚的恰，切，恰，有没有差别？一个是切，一个是恰。恰后面加个啥？切。先把这个前面的那个鸡字的音有没有改变？一个是帕亚的恰当波切，帕亚的恰，切，恰，有没有差别？帕亚的恰当过切它切，帕亚的恰啥切，对。OK。
嗯，好，看哪我파야다처럼 치에다 파야다 차사 차사 치. 前面那个茄是不是音比较长？对啊，切后面那个茄音比较短。切切切切。光前面的有整部词头不是有发音有发不是变吗？帕亚的恰，帕亚的恰整部切切。好，好好好，慢慢来，是。休息吗？好，那休息，先休息。拍的掐的嘛，鸡是不是？鸡是掐的，不会说起的，不会说起的，不会说起的，说掐的。有东上留了个东西。讲那，啊，没，白的意思，有加嘎儿多嘎，也有所谓加嘎儿多嘎的加嘎儿。加嘎儿嘛，白的是嘎儿是白嘛，加嘎儿。好，我们继续看这个生词啊。贾卡尔，印度嘛，这个卡巴尔，电话。这里。哦，哪里？哦，你好像是卡巴卡，一个是卡巴尔哪里？卡巴尔，现在那个卡，我们的嘴是卡嘛，对。巴尔里面一般巴尔是照片嘛，照错了。卡巴尔，高啊，习惯嘛，喜二，卡雷，对啊，卡雷，你卡雷，这是什么？哇，对啊，帕基卡雷，对，那边是什么？帕基，啊，你帕基卡雷，就是卡雷就是什么啊？什么？你帕基就是那边嘛，对。高瓦吗？高瓦是，可以说动词，高啊，高，我看了高，我喜爱，
我习惯，高。对，所有的电话都是卡巴。对，都叫这样卡巴。那手机我们一般是拉多卡巴嘛，就是用手拿手的。没人就是说拉多卡巴都会讲卡巴。你是讲卡巴的话，就是就会听得知道，什么都会讲卡巴，没有特别讲到手机。你要特意讲到拉多卡巴，对，那就现在很少人。这个拉多卡巴也是从翻出来的，拉是手嘛。拉多卡巴就是你要手机。马瑞，马尔贝，马尔贝，马瑞，马尔贝，马瑞，不是吗？不是啊，不是吗？马尔贝，问嘛，马尔贝就不是马瑞。顶着马的呗，不是这样吗？顶着马的呗，顶着马的呗，不是这样吗？顶着马的，不是这样，是吧？顶着这，对，如果是的话，顶着这，顶着这，顶着马的。切轨，切轨，切轨，就是要做嘛，切轨。切过马的，切过马的，不用做嘛，不用做，切过马的，否定。罗不中切过日呗，罗不中切过日呗。你们回答的话，切过马的，对吧？不需要写下切过马的。扩大，扩大，扩大。他就是他扩的意思，就是大部分没有礼貌的这种称呼，他扩大，扩大，不是扩张，扩大，礼貌的空嘛，空是不是？空，扩张，扩张是不是？所以是直接用扩大，就是有点平等的，或是朋友之间也会用这个让给谁呢？让给谁呢？让给谁呢？要者让给谁呢？是听你说或者照你说，让自己嘛，让给谁呢？让给谁呢？扩大，扩大，切轨，切轨，马的呗，马的呗，亚卡拉，卡巴吉当，亚卡拉，卡巴吉当切，卡巴吉当切，莫吉加个音。摸起几个音可以了，可以了，不用动，现在可以。可以了。加卡了，卡巴起当节，摸起几个音，摸起几个音。打个电话到印度卜个卦嘛，他在国外嘛，所以要卜卦还要打电话到印度。这边可以吧？加好了，卡巴就当着对，卡巴就当，因为卡巴是电话要当，就还需要有动词嘛，卡巴当，卡巴当，这边的当就打，拨电话吗？
改善是吧？他改善他的恢复，他那个病人，他这个老公啊，他MG可嘞，他MG可嘞。一般如果是敬语的话 ，MG 啦嘛，在医生面前不会这么说 ，MG 可嘞，因为完全对医生没有礼貌。他在家里讲，那个医生，他MG可嘞，下句，切过的是的，切过的是的，他MG可嘞说是意思有的时候，既然医生嘛。医生，这个 quarter 就是指的是这个医生。这个医生说是需要做手术嘛？下句切过的是的，切过的是的，下句切过的是的，下句切过的是的，切想呢？干个嘛的呗？切想呢？干个嘛的呗？切想呢做，这边的嘎不要翻译成爱喜欢，就是这边的嘎要翻译成好，要说成就是说，医生说需要手术嘛，所以依照医生说的做比较好啊。干个嘛的呗是比较好。切想呢，就是切想的是做嘛，就是照着医生说的做，就比较好啊。干个嘛的呗，就是照着医生说的做比较好吗？加一个不是比较好，对，中文的话加一个不是比较好吗？因为藏文里面是，干个嘛的呗，可以啊，不是比较好，加一个不是比较好吗？照着医生说的做，不是比较好吗？那这里做一个问号嘛，对，加一个不是啊，依照医生说的做，不是比较好吗？摩羯结果要读给。摩羯结果要读给。摩羯结果要读给他的。他的是他是后面的一个句子，其实际上是现在需要补挂吗？就是还需要补挂吗？对，两个问题，还需要补挂吗？摩羯就是补挂嘛，摩羯这就是这边这摩羯结果呢还要补挂吗？你直接说成还要补挂吗？医生说了做手术嘛，就做嘛，还要补挂吗？他那个病人老公比较按照医生所想做什么就做，他也不太想补挂。那的太太所以找哪一位医生要补挂，然后要不要做手术还要再补挂一次这样？不是，妹妹，医生说做要补挂嘛？不是，医生说要手术，医生说有手术，他还没有做手术嘛，所以那个他先生说，既然医生已经说要手术啊，那按照医生说的去做吧，对不对？但是太太不放心了，他还有手术之前要去补挂，他还不听医生的。我的意思是说，找哪一位医生要先补挂吗？没有，不用，没有，他指定是要做补挂好不好？他就是要去补挂的是，医生已经说了要做手术，那
看那个医生是已经事先看病的时候也是要看医生去卜卦看那个医生。现在这个医生又开始他的病情要手术嘛，所以再卜卦他要再要补一次。对，他补很多次啊。藏人也不是说一般都是这样，那就是看人了。有些是就看这种手术什么这些比较重要性的，自己没办法决定下来的，就会去卜卦。就要说，既然他已经说卜卦了，那他喜欢卜卦的呢，他就会按照有的时候是也卜卦也看个参考嘛，就是参考。行事业会卜，就是有些人卜卦很准，就那些人去找那些人。没有，学卜不，这不是我们的学业里面的课程。没有。卡嘞，让给谁呢？摸摸脚吧。下句，七个是爱。卡嘞，让给谁呢？摸摸脚吧。下句，七个是爱。七个是爱。他就生气了，开始什么？卡嘞谁呢？让给谁呢？你说的，你说什么？就是说，让给谁呢？是你说嘛？你说摸摸脚吧，摸摸脚就是不卜卦嘛，不用卜卦，对，不用摸摸脚罢了。摸脚就是卜卦，否定加了一个否定，摸摸脚，那就是不卜卦。摸摸脚吧，下句起，就是不卜卦就开刀嘛，手术。摸摸脚吧。下句起个意思，他就再次问了，他首先是卡的让给谁呢？你说，他就确认一下嘛。你说是不用卜卦就要开刀吗？就是再次问他嘛。再次问他说，藏文里面是用下句起个是是你这样说吗？让给谁呢？摸摸脚吧。下句。起个是爱，起码叫起个是为什么这边的虾卷跟前面的虾卷拼法不一样？对，你注意到了，这边要改，简化了，这边要加，这边前面的下口下卡萨下，对，口下卡萨下，前面这个字是不是下句？对，用这个字下句。下句，让给谁呢？별게 신기 매애，让给谁呢？별게 신기 매애。你说你不会讲藏语，你说你不会讲，让给谁呢？是吧？你说嘛，让给谁呢？별게 신기 매애，별게 신기 매애，让给谁呢？창 통기 매애，
你说你不喝酒，哦，然个是呢，陪来拉不着，那我学，那我讲给，我讲，然个是呢，陪来拉不着，你说藏文很简单，然个是呢，陪来拉不着。这个句子没有问题吧？哎呀，尿啊，疯了，疯子是尿啊，尿就是疯。这里的尿啊是疯了，疯子的话名词嘛，是不是？啊，尿就是应该是动词。尿吧是名词，尿是动词，所以是疯，疯了，疯了，尿啊，那我的民族啊，不是来，就是那我的民族就直接耳朵不走嘛，直译的话，那我就是耳朵嘛，民族就是不走的，那就是你听不进去，听不进去啊。那我们就会给着，没有给着，那我们就会给着。啊，不顺耳的，你们这白话文也是这么说啊，不顺耳的言语。那我们这个就是这个话你听不进去了，是不中听。就有些人很夸嘛，很夸张，在你面前夸大了，但你听不进去。你说那我们这边给讲，这种你们会怎么说啊？你会把直接这么说啊？有些人很夸张嘛，在面前夸一大堆，但是但你听不进去的。你有些人不好意思说嘛，有些人直接说那我们这边给讲，那我们这边给讲。那我们这边给讲，简直听不下去了，就是有点你这个话我听不下去了。中文可能是这么说吧，我听不下去了就意思是那我们这边给讲，那我们这边给讲，给讲是言语嘛，差错不是稳定通吗？就是当初嘛，事先，对吧？对吧？就是欲，可以啊，欲望。这是名词，对吧？是动词，对吧？想要就是对吧？对吧？就是名词，就是念的时候，拼法都一样。刚硬就是困难嘛，嘎烈就是嘎烈难。鸟啊，就是很劳累的生鸟啊，还是刚硬，气数，
결혼 요마송에.你疯了吗？결혼 요마송에。你疯了吗？尿刚刚是疯嘛，对不对？所以他说不卜卦，他就觉得他疯了。결혼 요마송에。결혼 요마송에。天地，那我们这位给着。天地，那我们这位给着。아니 나란지다. 아니 나란지다. 现在我们这边是결혼 요마송에。你疯了吗？对不对？결혼 요마송에。天天那我们都刚刚讲到，那我们这位给着是听不进去的嘛，就是最后我听不下去了，就是直接这样分了，不顺来就是又一般不会这么很少说嘛，文言文这话我听不下去了。那俺记得就是就说我吧，就说我吧，那俺记得。俺然是自己嘛，那俺然记得就说我吧，也可以说就我而言，就我而言，就说我吧，连在下面他还没讲完呢，俺的帕多。俺的帕多，俺的是口语，他讲的是他的帕多，他的帕多就是说成俺的帕多，俺的就是口语里面俺的秀，俺的帕多是指的是他的帕多。差足不永远提，差足不永远提，没了点呢，穷啊是吧？没了点呢。穷啊是吧？那差足到直到现在嘛，他的法度差足不永远的，就是稳定的，直到现在稳定的生活。差足它指的是生活，所以直到现在为止有稳定的生活，然后的也都靠什么？没了点点穷啊，都是靠卜卦所拥有的，没了点点穷啊是吧？没了点点穷啊是吧？点吗？这个点吗？依靠依靠靠卜卦。没了点点穷啊是吧？得到的。安宁阿然，安宁阿然，谈不通吗？突对以内。安宁阿然，谈不通吗？突对以内。帕马车，谈不，对吧？马切吧切，对吧？马切吧切，对吧？马切吧切。安宁阿然。谈不通吗？就是说，安宁阿然是我们刚开始嘛，通吗是刚开始，突对开始交往的时候，他们两个开始交往的时候，突对就是遇到的，遇到的时候就是交往的时候啊。就是在说我们当初交往的时候，突对以内是，帕马子唐不对吧嘛？就是父母，帕马是父母，对不对？帕马子父母们都
不同意嘛，不赞成啊，事先父母都不赞成，所以爸妈就당부首先对吧嘛切吧切，就是不赞成，对吧嘛切，对吧嘛切吧切，对吧嘛切吧切，对吧嘛切是就是对吧嘛切是不赞成嘛，那谁不赞成？就是父母不赞成，又加了一个切，对吧嘛切就不赞成嘛。那后面他就对吧嘛切吧切，那个后面那个切是父母不赞成，对吧嘛切就是一个名词，就需要有个动词，对吧嘛切吧切。강에 간대 총송 강에 간대 총송 강에 간대 총송 강에就是困难，那我们这边翻成了那个阻挠嘛，阻扰，如何阻扰？挠嘛，扰吧，阻扰啊，如何阻扰的？刚刚看这种说是如何阻扰的？气死没了也不跑对，气死没了也不跑对。后来挂出了吉卦，叫好的卦，跑对。么吗？我们先回到前面，你们都没有，就话筒念，让他们那个念一下。那从这边开始嘛，就啦，书写在家己读嘅。好。엔지라 기 문제 교고 멘트 좋고. 문제 교고. 펜년 자기 재송. 네, 펜년 자기 재송. 펜년 자기 재송. 암지 디밍 나랑 츠 몰라 바빠 낭신 야보写자 누가 당에 걔랑 샤죄 대체마钱马钱脱了，对，钱马钱脱了，钱马钱脱了。嘎嘎啦卡巴紧大钱，当前某季嘎给赢，对，某几个人。对，NG 可热，写这切可以热色对。哦，这个是很好。切线啊，家己嘛在背，嘛去夹过也读，给读哒，给读哒，嘛给。哦，冇。冇。给。冇给。夹过呀。读给。读哒。啊。kare rang gi sena mo ma ge ba sha jue che gi sena se啊，对，麒麟，哦，下一页对。
코라 뇨 뇨 마송에 코라 마소네 제가 뇨 케라 뇨 코라 뇨 마송에 마소네 데 텐데 텐제 나와 나와 멘조에 멘조레 계자 계자 아니 안에 나랑 치다 나랑 찌다 네 아니 나랑 치다 아다 바두 차추보 용 요양한테 대 모나 때네. 땐네 정화 예바 정화 예바 네 착투보 차추보 착투보 차추보 네 아니 나랑 당보 토마토 인내 파마翠당보对把马切把节切感觉种种技术莫拉也不怕对 OK 강해 好这几个生字念一下托马腿巴干呢起处气数哦牛啊我想到牛那我米酒啊那我们就给价착초보 오케이 말해봐 제que 코라 랑기세나 가가 카바 가와 가레 엔치 멘제 샤죄 모데 치는出去네 낭수写炸계산对那我们今天时间的关系对今天时间的关系没有讲完就今天讲到这里吧还剩下我就先念一句最近你们不用念了我就念最近나수 시작 계산 엠치 멘제 샥주 못딥 조 수시다 개구두개 오즈 엠지 라기 멘데 조코 페녀다지 제송 엠지 디미 나란츠 몰라 법은능시 약부시다 누가 당에 기랑 샥주 대체 마체 토라 자카라 카바르 가와 카레 마르베
마르베 제괴 코라 랑기스나 갸갈라 카바지 땅체 모치저기 탐지 코레 샤주 제괴 레스드 제샤나 거기 마르베 모케 예고야 두개 다다 가래 랑기스나 뭐 먹여봐 샥주 치기 있어 에 뇨아 나와르 민도아 개차 착축부 통마 더바 강에 치수 그랑 뇨마송에 텐데 나와 민도에 계자 아니 나란지다 안다 봐도 차주부 용야디 몰라되네 좋아를 봐 아니 나랑 당보 통마 툭두이네 파마츠 당보 떠봐 마체바체 강에 간대 중송 치스 몰라 약부 법도 창물로 로데보 어쿠 제마체 롱도 아마 부 텔레 아니 창물로기 로데보다 지 최송아 다 텔레 네 야가르 아굴랄라 카바땅체 걔랑 샥주 제마제 토라 뭐지 자로 지기인다 네 카바디 카바샤송 로 롱도 인베 부 아마이好，那我们就修心八颂，今天上到这里。当你心界탐제 라， 一心努不列拉呗，天主主呗300亿，大都接不了，真不了修。看到苏南周边车，等你过来面大心，先让300塔百亿，超都接不了，真不了修。全浪滚度上雨了，到今年木结嘛他，大些没入前边拿，枕头当年多不少。让心人别心间里，地动差不多暖通车，人间跌当车不行，你把价位渐渐小。打了先给他多去，西古拉索米粒呗，像个人给两百当，也个先了比我小。看了大给偏大呗。热气哇康熙去，新都每日热气那，新年汤把打我笑。当那我当九百亿，偏得马上滚了半，马也热当东眼滚，上月打了偏不笑。这大滚将出结给，都被体面马把心，出滚就没得写完了，西面青蛙来着些。老说他讲呢，等到怎么借用？사고 제마 제용 라소 심자난 거